2023年4月21日，星期五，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新闻开始，让我们关注封面焦点。目前已有5个州属的陆路交通局出动无人机执法。陆路交通局执法主任洛曼指出，全国已有5个州属的陆路交通局执法人员正在使用无人机执法，监控高速大道和联邦大道的情况。若发现驾驶人士违规，将会被传召到陆路交通局接受问话和调查。他说，配合数码化时代，陆路交通局也计划加强使用科技和无人机的技术，以便更有效的管控路面的情况。他指出，除了陆路交通局总部和学院外，深州、吉兰丹和马六甲也都使用无人机执法，以加强高速大道和联邦大道的监控情况。他说，由于无人机的操作不断更新及强化，所以当局需要一段时间熟悉操作。除了天气会影响无人机的准确度和操作外，操作人员也非常的重要。若违规的驾驶人士被提控，无人机所拍摄的画面将是呈堂证据，因此需要符合法庭的标准。此外，根据深州陆路交通局哈尼菲的反馈，深州目前通过无人机执法所发出的违规通告共有250张，在过去两天交通流量高的时期，已经发出了61张违规通告。洛曼也指出，陆路交通局也加强扣分制，同时他也呼吁驾驶人士务必遵守交通规则。换个焦点，被巫统开除党籍的前卫生部长凯里受到土团党的邀约，已在来临的州选举代表土团党披甲上阵，目前在等待凯里的回应。土团党宣传主任拉查里说，也是前林茂区国会议员的凯里在被巫统开除党籍之后，到访该党总裁穆尤丁的家，以讨论他未来的政治生涯。他指出，穆尤丁在与凯里会面时提出有关建议，不过还是设下了数项的条件，其中凯里必须以土团党党员身份提交表格，而他竞选的席位需由国盟领导层来决定。他说，凯里至今仍未就现役的事情呢做出回应，后者要求一些时间来做出决定。把焦点转向槟城，创作姐弟共骑知名壁画的立陶宛画家俄纳斯在于槟城留下作品，这次是在光大附近围墙写上大大个的 Haze in the air， 烟霾在空中，日眼反映了跨境烟霾课题。冰岛上空近日来遭到烟霾笼罩，光大坝角于行人天桥底下一排新版围墙，近日也被人悄悄换了新装，用红黑漆涂鸦写着大大的 Haze in the air 字眼。而根据附近一带的商家说，两日前的中午，约有6人前来该处作画，当中有几人是外国人，也有一些华裔，用了大约2-3个小时来完成，过后还与作品拍了好几次的照片。这附近一带都没有人知道他们是谁，也不知道这是俄纳斯的新作。而俄纳斯在本身的 Instagram 发文，指本身与国际环保组织绿色和平 Greenpeace 合作一年，已提出大马及周边地区的跨境烟霾问题。他说道，对于大马人来说，烟霾问题是众所周知的，我们认为应该不断提出此问题，以让当权者听到。
换则新闻，董总主席陈大锦指出，全国60+2+1所独中今年获得联邦政府拨款1575万令吉，仿佛是一场及时雨，振奋人心。他说，众所周知，我国独中都是民办的非盈利教育机构，原本在经济上已经面对很大压力，必须长期依靠华社和董事部资源。他称，能够获得联邦政府与各方面的资源和支持，多多少少可以帮助独中发展。因此，他感谢财政部长兼首相安华的批准，极力向首相争取的交通部长陆兆福以及教育部副部长林慧英等的积极协助。他还说，原本今年他们希望申请2000万令吉的拨款，不过这1575万令吉已经能够减轻各校很多关键负担，让各校得到更好的发展。这期新闻给您播到这，明天是开斋节，本报将休假一天，周日无报，周一照常出版。在这里也祝大家开斋节快乐，回乡的小心驾驶。感谢收看，我们再会。